国，纽西兰的奇异果里面卖出去了。这就是韩国瑜啊，这就是韩国瑜总经理在北农干的事啊。韩国瑜在北农担任总经理的时候，你对他的评价很高。还可以的，当时还不错，当时还可以。我都会记得你，以前就拢个做个称赞。韩国瑜，我觉得他是一个很优秀的人才。他能感动是总经理这三年半业绩什么都成长。从去年12月25号到现在，然后开始请假参与总统的选举，你还是觉得他很有料吗？那他如果当北农董事长，那总经理的时候，其实还做得不错。那当市长还是要花时间的，他没有花时间在做市政的。啊，总统呢？总统好酸你呢？还是要准备的。还是有准备，所以看看要准备的，我觉得准备不够。他准备不够。高雄市长韩国瑜在他当选之后，你说他不认真，我觉得他会跟你抗议，因为他签了很多的 MOU， 想要帮高雄的农产品来外销。跟东南亚还有大陆签了93.9亿的 MOU， 结果执行到现在，高雄市议员林志宏帮他的估算只有执行6%，这个你知道吗？对不对？那个 MOU 哦，不要期望太高，那 MOU 都是意思意思而已。所以韩国瑜签的93.9亿的 MOU 对你来讲完全没有用，没有意义，没有实质意义的，要契约才有用。MOU 只是表达一个合作意愿，但是意愿跟实际执行是两回事。这些哦是近十年来北农签的 MOU， 总共签了15笔，有13笔成交，只有1笔在2010年8月5号在张清良总经理的任内跟日本福冈公司签的，其他的全部都是跟中国签的。这是韩国瑜任内出口的 MOU， 总共有5笔。原本预计采购台湾农产品是828万吨，结果实际成交呢只有87万吨，执行率只有11%，都是一次性的。哦，那下一页，这个是我们跟人家签的 MOU， 是预计跟中国买的，总原本预计向中国采购农产品是175吨，结果实际成交284。对，有没有执行率？有没有高？160%呢？我们要卖出去的 MOU 更加签，那么没卖出去，那么敢卖？比预计合约签的还要高哎、欸、！MOU 那多好 ，MOU 五号啊，咱叫动叫停，拢敢卖到搞到卖超过，有没有？你有看到吗？奇怪，我们跟大陆买，而且我们还跟他买白萝卜。猕猴桃，有人会去吃中国的猕猴桃吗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我们要去跟中国买白萝卜？为什么我们要去跟中国买猕猴桃？不需要跟大陆买水果，怪怪的。是啊，那为什么呢？所以我们北农去跟中国签的 MOU， 事实上的真相是，台湾货不出去，中国货狂进来，中国发大财啊！你觉得我们北农公司去进这么多的中国农产品进来，进这么大量的白萝卜、猕猴桃进来，合理吗？这北农的实际操作是不晓得的，这个数字第一次看到。2014年，韩国瑜签了很多 MOU， 为什么？因为那时候中国这个纽西兰把他的这个奇异果的种植技术外销了。中国种了很多，他们改名叫做猕猴桃，结果引进的猕猴桃不好吃，不好吃，销不出去。这个是他们在百度上面的新闻，他们的农民都在抗议，都在喊冤，怎么办？中国政府救救我！结果中国政府没办法救，来了北农的总经理韩国瑜啊。北农进口，从2014年的时候进口大量的猕猴桃，市场就开始传出有人把中国的猕猴桃混装在澳洲的奇异果、纽西兰的奇异果里面卖出去了。这就是韩国瑜啊，这就是韩国瑜总经理在北农干的事啊！你还觉得他很好、很厉害？骗人就厉害了。对啊，北农是一个独立
的公司啊，我们通常没有去管他的实际营业的。不过你质疑的话，他们看他们办公室人家都要出来回应。所以大家都说他是什么优秀的卖菜郎，卖菜卖得很厉害。我说不对，他是优秀的买菜郎，而且只跟中国买。